这些车你码个什么家伙啊？还码我码个什么家伙？这个房间本来是我搞放公鸡的一个房间，然后呢这还是乱七八糟，不像是谁给我搞的什么家伙？可是那是开始堆蛮多的，他慢慢拿就搞得乱七八糟的，你搞我来搞的噻？你看，这长的长，短的短，我又不是搞技改搞的。这最起码大小大概差不多噻，我的天！可是他有的隔2节，他有短的；隔3节他有长的，那么些家伙我那么搞。哎，是的，哎，这会我那个说，我本来放工具，然后呢，那小伙还是不想谁我搞的，这锯帽子我也不晓得搞得啷搞的这是你妈搞的，你不会我。那你要把妈喊呢？那些小伙还是哪么搞得蛮出的都是的。你把那个朋友找好成嘎，就说这么适合你要把你妈喊的，你不是背我的？你说我喊的他把我那么搞，怀疑到的其实就是，哼，这个屋里债我收好了就不许搞别的。那一回是你接收一回呀，就是你收好的。那些小伙呢？还不是人家搞的那靴子啊，那小伙呢？那靴子是我的啊。哎，那还是我搞的。我好像就不喊他穿靴子。这你看这个菜，这是妈搞的。这菜是我搞混的。那搞混的那么乱七八糟搞起的。那他破的和在屋里边上破的还是好些噻。哎，是的。那红子我也搞不懂，我们屋里红子不想少那么多东西。我不要那个吗？我不帮忙。要不你要这个屋里是哪的东西，那就把它搞到一个边边。这个屋里那这个东西不是这个菜是我搞的，其他的都不是我搞的。好，那就可以走了。我不要那个帮忙了。是反正搞的。他在那里搞一下，他还在那里咕，好意思的说。我说这个屋里几多东西都是他们2母子搞的。他是我们2母子搞的。哎，就是那个菜是我搞的。哎妈，那这还是俩搞的说。粽子是我搞的。爸爸讲着说还是俩搞的。这还是我搞的。锯末子是不是你搞的？锯末子到底是我搞的，是你搞的？你说。那个泡花啊。泡花这个屋里还是你弄来的，反正也是我搞的。哎，看搞噻。到底不像谁个后那些家伙还住到这个屋里？这是不是俩搞的？这小伙子。中间家伙。这个蛋是我搞来的。好，这肥料这是不是俩搞的？肥料是你爸爸搞这个屋里的。那为什么要搞这个屋里？我搞什么肥料啊？你那会搞的包肥料，你就搞到这个屋里来。这是在我哪里搞的包肥料？那个种包屋在搞的包肥料。这还好意思说肥料？我去年我说上这个花爸妈的个肥料行，那我在哪里行得到？你要是收到这个屋里，那是行得着。那是你的爸爸搞的。哎，我没种包谷，我也没搞。你个肥料还收起？你把它拖回来，你就搞这个屋里。可以说我这删掉。删是我删的。这呢？还说个这个肥料我红子不得用，我今天个人去买一包的，我今天。哎，我考虑把它甩开玩笑。我又用不，那我又用不成啦，你车都和那个的不一样啦。哎，又红子又把它斩了。这是在木的这个。哎呀。我等你嘛。我个人收这个屋里，我个人说我负责把它收干净。请往那边走。主要是认真看到那个。这一坨是我的，我个人讲好。哎，这一坨俩个人，那一坨还是俩的，都拿走。我不要你们管着，我个人搞，免得这个顾啊顾的。就趁我下去，我把这个屋里还收出来，然后把我的工具还挂到那个柜柜里头去。再3个拿我的工具，手打中。一介凡人，我有痴狂，2杯对应的古人话，3万日月交银2行，4海纵横是风浪。你们原来有的人收到的洋芋粉，他说有加，我们家的洋芋粉就是这样的。你们收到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就没得加。这100斤洋芋打7斤洋芋粉还有加吗？这是碳粉皮子，放水没得一定之规，你只要放水在这么挑的时候，觉得蛮浓的话就行。我再放让你们看。首先不能放多，你放到再差的时候再加一点，放多了这就没得法了。其实碳粉皮子也没得什么别的巧，这水多一点的也无所谓，水多一点你不过这多的锅里多煎一下，这你关键是要把它和匀，和匀了你看着这个瓢锅头不把这里腻子，
彩灯它用得好，看噻，它这一下就沉淀了。你去搞的时候，你要把它和匀，最好是打2个鸡蛋，打2个鸡蛋就免得它粘锅，打鸡蛋它不粘锅。多少人离散场，流传无常世事时髦，再把它和匀了噻。把下阴阳隐藏，何必计较荒木荒唐？指点一梦海长，现在跟锅里还是放点油，随时多情一情，再把它这样一旋，这一梦醒来无人道，最是无情无人道。指点一梦海其实很简单这，你还等一下它一干，它就这么摇动动的。多情一情，你是搞锅的时候，我们骗到人家搞，这没家没户，你们都肯定都有这个煤气灶嘛，这蛮简单。无人道。看这就起来了嘛，这是不是？再把它翻一下，这是相当漂亮，你们说这是简单，这锅就行了嘛，这是不是蛮漂亮？这就在锅里没粘锅的话，就不要放到油这，现在可以搞第2锅。在搞第2锅的时候，又要把这里头和匀了，不是它就沉淀了啊。你莫要拿起就是往锅里搞，那不行。多少人离散场，流传无常世事时髦，这搞粉皮子的就结束了，就是这么想，这蛮简单。阴阳隐藏，何必计较荒木荒唐？指点一梦海长痕，随时多情一情长。一梦醒来无人道，最是无情无人道。花了1天时间，整的也差不多了，也就这样了，反正就看着舒服一点，中间的位置大一点，你搞个什么东西也方便一些。之前你看那乱七八糟的那是什么东西嘛，真的是，哎，能干。哎，这是个人叫啥？粉皮子啊？粉皮子噻，粉皮子不是汤的吗？炒到起变个味嘛，那和汤到起炒到起是一样的。那我跟那瓶搞的搞多。他在跟我在引啥呀？他说叫我去了也可以噻。我这下那边屋里我就要收1天，收干净的2馍给我敷到哒，就那个邮局啊，那么小小伙的馍搞得乱七八糟的。哎，弄那个我嘎个邮局就不能搞吗？不是的，人家嘎的工具呢，把它嘎好。我的意思是，他整齐的。哎，对头。哎呀，我就算了，那些就不跟我较劲的，不是我嘎人气的，你就光摆了。人家晒过书了，粉皮子要烫得起来，弄炒得起来。你上了你在哪个书上说的是要烫得起啊？哎，那个气火我想啷么搞得起就啷么搞得起。对，我红子不比那个东西，我不搞我只气，我红子不发不了气。现在我只是说，煮了也可以气。你说哪是炒得起噻？有错在后期。那好吧，换个位置嘛。那我就红子喜欢说我。这隔这么远？